干什么呀？搞得这么神秘。别说话，闭好眼睛，一路往前走。哎，往左边点。哎，我眼睛痒。哎，别摘，别摘。啊！都说了别摘了，他把你吓的。放轻松，就跟平时走的一样。不要。明明刚刚走的挺好的，怎么，非要抱着你啊？进来试试。试试看。对，就像这样。怎么样？看样子是不怕了，那我们就玩点更有趣的，走。好。罚让我抱着你，我没有。嘴硬啊！这就是腾云驾雾的感觉啊。好玩吗？嗯。你看那儿，好亮的星星啊。喜欢的话，我们去把它摘下来。小孩被吸食灵力了。什么？你回来了。嗯。没事吧？没事啊。还说自己是什么大罗神仙呢？自己有心事不也藏不住吗？怎么，不能跟我说啊？我对你有什么好藏的？可我总觉得你怪怪的。我知道了，不会是因为……我在天上亲了你，然后你有点难以自持，然后小鹿乱撞，然后整颗心都在砰砰砰的跳吧。小鹿乱撞，怕是老鹿乱撞吧。好了，水儿，你呢？回去早点休息。梅山这个家伙呀，还要找我喝点酒。好啊，你去吧。乖乖等我。
生们，咱们抓紧点时间干啊，还有很多东西没有干完呢，咱们呀争取早点完工。师傅，好嘞，你看这样行吗？哎，好，可以。石川，一会儿记得把这个东西给拿上，别忘了啊。啊。座城一盏灯牵成了相思，冥冥之中梦里共烛三千尺，纷纷细雨迟，彼岸花又是忘记了谁发过的誓。我会追随你直到今生今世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我的小厨娘怎么变成木匠了。我房刚没柴了，我过来拿柴呢，也顺便帮帮忙。傅九云大人大驾光临，找我有事情啊？嗯，说。秦川，回来帮忙。哦，来了，待会再说。川儿，昙花一现，雨季时留山海的字，绚烂了曾经化作诗，几百成年天门字，多想一生死，任由光阴白发丝。秀云，小白，你都没有什么话要跟我说吗？你是来跟他辞行的对吧？这么大的事你不敢跟他说也就算了，怎么连我也不说呀？我昨晚一晚都没睡，你知道吗？好了，秀云，也带我去吧。你明明知道那个地方你不能去，却偏偏还要担心我。你，我的小白，长大了，留下来替我照顾好。心不是吗？可是，好了，我还要一个人待会儿呢。把眼泪擦了。